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师杨艺人。我今天要教的这堂课程是桌球的正反手击球。那今天我会主要以正手的击球开始。那首先我开始做操，1、2、3、8，边，1、2、3、8，向上，1、2、3，旁边，1、2、3，把腰部向后，1、2、3，旁边，1、2、3、8，按压肩，1、2、3，旁边，1、2、3，把压腿，1、2、3，旁边，1、2、3、8，来，手脚关节动一动。好，那你们先去拿你们的球拍跟球，一人拿一颗球跟自己一个球拍。好，同学们先坐下。那首先我先教你们桌球的握拍方式。桌球握拍方式最后是这样子，这是刀板，刀板摆直的向上，双手虎口往下去握，你的虎口去贴住你的拍柄，手指头、食指顶在这边。大拇指顶在这边，然后其他三只手指头扣住你的刀柄，这样子了解吗？那我们在正手击球的动作是，你的手肘靠近你的身体，重心有点往下蹲，双脚与肩同宽左右。在挥拍的时候，身体往后迎，然后用身体力量带动身体，带动你的手臂，带动你的拍子去击球，不是这样拍哦，了解吗？所以我们在正手击球是这样子。这样子击球，那反手也是一样，握拍方式一样，然后双脚一样，与肩同宽，重心放低，然后将球拍引至左胸口位置、心脏位置，往前送出去，就像用反手关门的感觉一样，用反手推门的感觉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球感练习。球感练习，我们会从静止的正拍，静止的反拍，往上击球，正拍的，反拍的往上击球，还有正反手击球向上，好吗？那我们第一个先做静止的球感练习，10秒钟，3组，好不好？正反手开始，来，正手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很好哦。在做的时候，你手不用去移动，就摆平。如果身体往歪了，就带过去，带过去，保持球在你的拍中心，很好哦。好，3组结束，换反手。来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，很好哦。6、7、8、9、10。来，很好哦，就这样做。好，3组结束之后，现在向上击球，正手的开始，大家盯住球，轻轻的将球往上击高就好。哦，我们要击超过你的肩膀高处哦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停。在击球的时候啊，记得不能这样击哦，我们要求我们的强度是要拉到肩膀以上哦，好不好？好，3组结束，换反手，1、2、3，哎呀，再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很好哦。3组结束，好，现在如果可以的话，正反手两边交换哦，也是10下哦。OK， 预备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很好哦。来，完成的坐下，蹲下，完成先蹲下，很好哦，成功率蛮高的哦。好，刚才我们在试的课程呢，就是球感练习。那我们接着要做的是正手击球跟反手击球。正手击球给大家一个口诀，叫做放、拉、击，放、拉、击 ，OK 吗？好，我们先移动到这边哦。待会啊，将球
摆置前方，双脚与肩同宽，放低，放低刚才提过的击球动作位置，将球放、拉、击球，了解吗？放、拉、击，这是击球动作。好哦，将球放、拉、击。还有重点，你的拍面，你的拍面现在是这样，对不对？你在击球的时候不能过仰，要稍微往前一点点，就是放、拉、击，了解吗？我做一次哦，放、拉、击，将球击到对面，了解吗？好，跟大家做一次哦，放、拉、击，很好哦。对，重心再放低一点哦，手肘靠近身体，不要动。放、拉、击，用身体带动你的手臂，击球，很好哦。来，再做一次哦，很好。放、拉、击，对，很好。击球的时候，放、拉、击，击到对面。好，捡个球一下哦。大家动作都做得很好哦。好，我再讲解一次哦。在做的时候，肩膀、脚与肩同宽，重心放低，手握拍一样，放、拉，身体拉到后面，手肘拉到后面。击球的时候，身体旋转，带动你的手，将球击到之后往前击，你的拍要到你的眼睛前方，了解吗？这是放拉击，这是一个口诀 ，OK。好，再来反拍动作，反拍握拍方式一样。动作就像用反手去推门一样，反手去推门，轻轻的将球推到对面，拍面一样，微微向前倾，不要过仰。那一个口诀就是把我的心送给你，把我的心送给你，了解吗？啊，待会在做动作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将球放高，放下去之后，手引拍至胸，你的心脏前方。球放下之后，将拍引至你的心的前方，往前推门，往前去推球，轻轻将球推到对面，放拉击，只要将球打到网的后面，这就可以了 ，OK 吗？放拉击，很好哦。对，再做一次哦。将球放在前方，双手，右手也拿着拍面，放拉击，很好哦。好，我捡个球。好，现在大家先做，先练习30下2组，很好哦。那做完捡球 ，OK， 我们最后再做一个简单的综合测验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一个准度练习，我们在你的桌子上呢都有一张白纸，放在你的对侧，对方的桌球位置。待会啊，先从正手拍开始，不求球的速度快慢，只要将球放拉击到那个白色位置就可以了。好，老师我先示范一下哦。站在你的位置，要将球放在对手球击到对面的白色纸张位置，就是得分，好不好？我们10球看可以打进几球，好不好？动作口诀一样，双脚与肩同宽，重心放低，握拍方式一样，放拉击，好，1分哦。一样，放拉击，好，这球没有进哦，就不算哦。再来。放拉，再一次，放拉击，好，2分哦，以此类推，做10下，10下交换，好不好？试试看。很好，对，好，你来同学集合。刚刚在做准度练习的综合游戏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现什么问题吗？有吗？来。同学，你有什么问题？很好，很好，对。所以重点就是你在击球的时候啊，不用强度，不用先要求太强，先从稳，再从准，再求强，了解吗？所以你们在做动作的时候，再强调一次，双脚肩同宽，重心放低，握拍的时候握刀一样，放拉击，轻轻的击球，只要球过网。这个范围内就是有效得分 ，OK 吗？哦，那这堂课正手击球跟反手就到这边。
那谢谢大家，我是叶老师。